今天晚上赚了50几万了。我们今天晚上把这50万给花了。这些朋友卖货，我是不是有赚钱啊？这个问题呢，我也很想回答大家一下。就是呢，以前是没有收到半毛钱的，但是今天我想说，让我收一点吧，要不然每次又没收钱，哎，老师以为我有收钱，干脆你们就意思一下，我的脸皮就厚一点点。得呀，你上去收。收钱呐、啊？那怎么没有收到半毛钱？你现在去哪里有半毛钱？哦，真痛哦。耶，别这样子。来，我给你。你给我吗？大哥，我这个很重的啊，50万块钱的酒单。50万呢、啊？来、啊，我。看一下，50万。50万呢、啊？还有。哎，50万怎么才就给你？还有不是？没动。还有支票吗？没动。不是，这个50万是不是我们做新品的时候增加的？你怎么我不敢收哎、欸？我从来没见过这么薄的50万呢。那不是一箱50万。我看一下嘛，没下，那么急，那么急。动，别动。到底拔了多少钱啊？还有，就你这急，哑了。很好奇50万怎么？好，看到了。哎呦。50万了，我数一下，个十百千万十万，真的有50万了，开玩笑，不是这个可以花吗？怎么又不可以？够上个厕所吗？够啊！那小明都给了，那我们呢？哎，我不简单，我早就准备好了，所以快，哎，来，兄弟，哎，这种就对了，这种哎。哎，开吧！我先说，哎，没口袋，有点薄，我怎么捏起来这么感觉？我跟你说，不要看薄，你知道吗？有没有超过100块？我跟你说，这它里面装的比100块还有价值。你不能当场拆，你红包看的哦。没事，放心。我要给大家看一下的喽。那我是看还是不看？看，哇，肯定。阿娇最。不是，为什么这边还那么绿色的？你红的都没有。绿色比较有价值，知道吧？我很好奇，刚刚那个是50万，这是不是500万？这么绿，最着急的是这怎么办？这怎么办？庸俗，庸俗。这是多少？你亮相，你不要站那么高嘛！这么认真的，这么没有啊？我看看，我认不认识字？我只看到上面有一只飞机，然后上面写了2分。看到没有？1953年，呀，好老哦！你那时候还没出生呢。哎，别说啊，这都还没埋。1953年，估计我爷爷都还没出生。哪里呀？今天假期生产假。53年吗？不是，你爷爷那么年轻吗？53年是。哎，是不是？这才比较有价值噻。耶！谢谢我们小 A， 谢谢我们海神。当你们啊！那我们也要表示一下，是不是？你做寒酸样，叫啊，哟，这口袋会被弄破掉。你们不要，你看哪里呢？不要凑那么近，我拿一张出来就可以了。哟，怎么又变成黑色的？又蓝色又绿色，现在变成黑色了。一人给一种颜色啊，是不是？这种啊，庸俗，对不对？哎，一人给一种啊。什么廉价格我都看不到了，廉价格都看不到，几块钱我都不知道。都说了，像这种啊，都没有什么价值的庸俗。好玩。这边是不是写了 number one？ 你是不认识吗？你我看看，你又是它上面写有 number one 吗？那是不是 one？ KO。不是这个一是多少？一个给50万，一亿，一个给2分，一个给1块，一个1块，哇，那还剩下2分，我觉得还行。哎，剩下你了，有黄色的，不是怎么又是小的？不是，我先看一下行不行？你再让我看一眼，那一个给1分，一个给2分，明显都是串
你要是能刷出100块钱的话，好惨啊！哎，看一下，看一下，我你这个人真的是，哎，就拿我的钱包来发福利嘛。本来是男号穷的时候，就我们这几个知道，现在全场都知道他穷了。谢谢大家，我今天晚上赚了50几万了。不是，你要说清楚。你输五十万？多少？你说五十几啊？不是五十几万零几零块零零零零一块三分。一个一分一两分吗？对啊。想问一下大家想吃什么喝什么？今天又停电了啊！我们今天晚上把这50万给花了。我喊得这么兴奋，说花50万，你们都没人屌我。外面停电了，没地方花呀。好不容易你们这次带过我赚到钱，哎呀，你还是回去付个首付吧。哎，让你回去拿去付个首付吧。付个首付，到时候我们去的这也有地方住。哦，我厕所一块瓷砖的首付我都付不起，这个。哎，里面50万呢，怎么付不起？那不是。他说只够一个上一个厕所的钱，你叫我付个首付，被人家打出来，你们负责吗？不能这样子坑朋友，再怎么 happy 也是就今天晚上大家聚在一起了。再小也是心意，是，所以我说今天晚上去。不要生气，不要生气。那不会生气，像你那个一分两分的这种，我会收起来哦。有纪念价值的话。不是，我问一下，那演完了那个钱你还拿回去吗？你还拿回去吗？演完了吗？演完了，老板也老知道了。那你说的是演的话，那我们就要拿。哎，不是。那不演的，我的这给我吗？啊，不是你哈什么？没有，哥，你。那个。哎，不要激动。说哪里？不要乱说话。小航，在咬你。小航。那个，马哥。人家死都被你打出来，我跟你说，我跟你说，特别是骂你的时候啊，我跟你说一点都不结巴，我跟你说，哎呀，说说，你让，闭上，等一下，我跟你说，等一下就把你死给打出来。谢谢。视频拍完没有？拍完了。不是拍完了吧？拍完视频了都。五十万拿回去。视频拍完了，钱。哎，猪，视频拍完了。哎，你的。我继续收哦，我的。哎，这个。我不要，我要回家。我难得我想赚一次钱，想骗你们、忽悠你们，想拿一点钱，你们都不给我。那视频不是拍完了吗？哎呦，我明天去买一下房烟。我都不知道。哎，脑子里面到底想些什么？这个给你，没脸看。我这个是我们。我演不下去了。这个是我们四个的一个兄弟。阿娇，看到走，我们上楼睡觉。明天。视频还录着呢。啊，加掉啊！要把那个加掉。加什么加？露出本性了，还加什么加？等一下，他们连夜打包回去。开玩笑，不开玩笑。其实我们朋友在一起呢，本来就是吵吵闹闹的，互相帮忙就是这样子。我相信我跟阿娇以后，我们有任何困难，我们这些朋友也都是会帮。真的。嘿，以后我去带货，你会不会冲我油去？要黑就黑到你了。哎呦，冲！我就不信你拿得出这些东西来。哎呀，我到时候也拿个1分给你。